这个男人正在修理电闸，突然一阵强烈的耳鸣让他头晕目眩，墙上的气压计也随之下降。等他缓过神来，发现自己竟穿越到了100年前。山姆原本是一名装修工人，这天他和哥哥接到一单生意，去郊外翻新一栋年久失修的老宅。就在他拆除墙上的木板时，却意外发现了一个暗盒。山姆好奇地打开盖子，发现里面有一个装饼干的铁盒，他以为里面会有什么宝藏，结果却装着一盒火柴和一张照片。火柴盒上写着综合药店，里面有卷心菜的字样，好像是某种暗号。随后山姆打开照片，是一张女孩的婚纱照，看她的穿着应该是上个世纪的样子。虽然他们素未谋面，但山姆对女孩却有一种莫名的熟悉感。这时屋外突然响起台风警报，天空瞬间乌云密布，电闪雷鸣。山姆和哥哥急忙把设备搬进了屋里，然后拿来毯子把窗户密封起来。这时屋子里的灯突然熄灭，哥哥抱怨肯定是断路器出了故障。山姆急忙来到地下室检查电闸，结果却被一阵强烈的耳鸣搞得头晕目眩。等他缓过神来，发现屋里的摆设焕然一新，原本空旷的房子瞬间摆满了家具。就在山姆不知所措时，屋里却响起了女人的歌声。他带着疑惑走了过去，眼前一个女孩正在弹琴唱歌，优美的歌声不禁让山姆陶醉其中。这时女孩透过花瓶的反光发现了山姆，她一把抓起花瓶质问山姆是谁。山姆发现对方正是照片上的女孩。Who are you? No, I'm not gonna hurt you. I just... 山姆解释自己不是坏人，他跟哥哥是来这里装修房子的。艾琳让山姆赶紧从自己家离开。山姆想要上楼找哥哥，可楼上根本没有哥哥的身影。这时艾琳拿着猎枪也跟了上来。You have 5 seconds to state your business before I splatter your brains all That's over really this not wall. necessary. Just listen, 5, please. Where's my brother? 4, Can you please stop counting? 3. 山姆见状只好先行离开。他来到屋外，再次被震撼到，门前的皮卡车变成了马车，街上人们的穿着也十分复古，世界仿佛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这时他注意到一家酒吧门前的告示，上面的日期竟然是1919年。他对自己的遭遇感到不可思议，刚才明明还是2019年，怎么会突然就穿越到了100年前？另一边，艾琳在山姆走后，悄悄从地下室的暗格里拿出几张唱片，然后独自坐在椅子上享受音乐。可还没等他欣赏完一首曲子，母亲就闻声找了过来。他斥责艾琳不该听这种唱片。原来在这个年代，有教养的女孩子是不允许听情歌的。况且艾琳的哥哥在不久前因病去世，家里的积蓄已经全部花光。母亲好不容易给艾琳找了个土豪未婚夫，她可不想在这个时候被人说自己的女儿不够淑女，毁掉这个来之不易的机会。 So I beg you, give me those. 虽然艾琳心里极不情愿，但最终还是把唱片交给了母亲。就在母亲准备扔掉这些唱片时，山姆竟然再次折返了回来。他谎称是艾琳哥哥的朋友。 I loaned him those records. I was just coming to pick them up. You're a friend of Emmett's? Did you practice together? 眼看山姆就要露馅，一旁的艾琳急忙帮他打圆场。她说山姆是哥哥的同学，之前他们有见过面。母亲听后并没有产生怀疑，她把唱片交给山姆，并邀请他晚上参加艾琳的订婚宴。山姆说自己只是路过，可能没有时间。母亲听后也没再强求，便离开了。等母亲走后，山姆把唱片还给艾琳。 I owe you a debt of gratitude. Yeah, no, don't even worry about it. What on earth are you doing? 山姆问地下室有没有暗门或者秘密通道之类的。他向艾琳讲述自己穿越的经历。 I'm from the future, the year 2019. 艾琳听后认为他在开玩笑。 My very own time traveler. 山姆想要掏出手机证明给他看，却发现手机并不在口袋里，可能是穿越的时候留在了原来的时空。这时他想起艾琳穿婚纱的照片，于是从口袋里拿出来给他看。 That's you, isn't it? Where do you think I got this? 山姆说他是在未来的这栋房子里找到的。虽然照片上的人确实是艾琳，但艾琳说她从小到大从来没有拍过照片。她不相信山姆关于时空穿越的言论。此时的山姆还在焦急地寻找机关，想要回到未来的世界。艾琳告诉他，要想搞清楚地下室的构造，不如去问问他的爷爷。这栋房子是爷爷在40年前亲手建造的。山姆想跟爷爷聊聊，可艾琳说他的家人现在都很忙，大家都在准备晚上的订婚宴。为了还山姆帮他要回唱片的人情，艾琳晚上带他来到了未婚夫的家中。他介绍山姆给爷爷认识。山姆询问爷爷地下室有没有什么特殊的设计，他曾在一场暴风雨中去过那里，结果耳朵产生了强大的风鸣。这时一旁的大爷替爷爷回答了他的提问，激烈的风暴会让地下室的气压下降，所以就导致耳朵产生了风鸣。山姆听后还想继续追问，可晚会却正式开始了。艾琳在未婚夫的邀请下翩翩起舞。未婚夫说他帮艾琳找了一名摄影师，几天后会过来给她拍婚纱照。 I must have a photo of you in your bridal gown. 4. 这让艾琳开始相信山姆的话。难道说他真的来自100年后的未来？ You were right. The photograph. It was me. It will be. I don't know how, but 晚会结束，艾琳向山姆打听未来是什么样的。山姆说，未来的人们可以随心所欲，足不出户就可以让食物送到家中，电话可以放进口袋，随时随地都能够听到音乐，女孩子也不会再被束缚。艾琳对他口中的世界十分向往。 I want all of that. Yeah, it's pretty cool.
这时山姆注意到前方有家综合药店，跟火柴盒上的名字一模一样。艾琳说药店的地下有一个黑酒吧，人们可以在里面无拘无束彻夜狂欢。艾琳非常想去体验一次，但听说必须要有暗号才能进入。山姆突然想到火柴里面写的卷心菜，或许就是进去的口令，于是他带着艾琳走了进去。店员问他们要买什么药。 For something with a little cabbage. What'd you say? I said, cabbage. 店员听后放下手上的药瓶，他为两人打开了通往地下室的暗门。看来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黑酒吧。艾琳兴奋地想要赶紧一探究竟。他们一起来到吧台点喝的。山姆拿出一张2019年的纸币，服务员接过来后却一脸诧异，他认为山姆是在开玩笑。艾琳见状急忙从包里掏出2枚硬币，帮助山姆化解了尴尬。这时山姆注意到吧台上的火柴盒跟他在2019年发现的一模一样，于是他便将火柴装进口袋。随后两人便在悠扬的音乐声中跳起了舞。因为从小家教严格，艾琳从来没有来过这种地方。看着歌手在舞台上尽情演唱，他满眼羡慕。山姆察觉到了艾琳的心思，他听过艾琳唱歌，知道她是属于舞台的，于是山姆便用猜硬币的方式鼓励她上台演唱。 Heads, I'll go outside and eat a literal cup of dirt. Tails, you go do a song. Deal? Deal. 幸运的是，硬币朝向了艾琳内心希望的方向。初登舞台的她略显紧张，山姆在台下为她加油打气。很快，艾琳就适应了这种气氛，美妙的歌声引得台下阵阵掌声。艾琳说，她从没像今天这样开心过。她感谢山姆带她做了从来不敢做的事情。 You were incredible. See, what did I tell you? You belong on that stage. You really think so? Yes. Are you kidding me? Did you see the crowd? They were smitten. I wasn't looking at the crowd. 就在两人关系有些暧昧时，却被赶来的母亲无情制止。她指责女儿不应该去那种地方。 You are a young lady, and an engaged one at that. She doesn't even love the guy. Are you? This is none of your concern. 母亲愤怒地带艾琳离开。 Hey, Evelyn, you don't have to go with her. You know nothing. 其实艾琳也是迫不得已，为了给哥哥治病，家里欠了一大笔债，她只有嫁给富豪未婚夫，才能帮助家里解决经济危机。隔天，山姆找到晚会上的大爷，他想继续了解关于风暴和低压的事情，如何能够准确知道气压下降的指数，让自己再次产生耳鸣。大爷从墙上取下一个气压计，等风暴再次来袭，指针指数就会随之下降。山姆发现这个气压计正是他穿越时看到的那个。 Pressure when it dropped, the needle jumped off the dial. Off the dial, huh? Yeah, that'd have to be a derecho. 大爷说，最近村子遭遇了激烈的风暴，这种风暴百年难遇，人们称它为雷科。据推测，雷科风暴将会持续1周的时间。只有这种风暴会让气压指针下降到范围以外。在得知自己还有机会穿越后，山姆迫不及待地找到艾琳，他想带艾琳一起回到2019年。You don't deserve this. You deserve to be free and happy, to be who you want to be, and who you want to be with. 听了山姆的话，艾琳开始动摇，她渴望摆脱身上的枷锁。山姆掏出气压计，告诉艾琳 I found this in the cellar in 2019. It must mean that I'm the one who put it there. Maybe all this always happened. Maybe you were always meant to come back with me. 听到山姆这么说，艾琳紧紧抱住了他。他们在不知不觉中早已爱上了彼此。随后，两人一起来到地下室，把气压计挂在和100年后相同的位置。为了让穿越按照既定的轨迹进行，艾琳答应了和未婚夫拍婚纱照。也就是在这一天，雷科风暴再次来袭，屋外瞬间狂风四起，电闪雷鸣。艾琳飞奔着朝家中跑去，她和山姆一起来到地下室，两人在气压计前焦急地等待着。这时，未婚夫带人闯了进来，他们不由分说将艾琳带走，还把山姆打倒在地。山姆想要起身阻止，可这时气压计的指针却急速下降，伴随着强烈的风鸣声，山姆成功穿越回了2019年。虽然他在1919年待了好几天，但在现实世界也就是几分钟的时间。山姆把穿越的经历告诉哥哥，还拿出在酒吧看到的火柴。可哥哥并不相信他的话，认为山姆可能是在地下室撞到了头，导致他产生了幻觉。无奈山姆只好打开手机，搜索关于100年前的雷科风暴。当时风暴引起了洪灾，导致小镇上很多人失踪和遇害，而艾琳的名字赫然就在失踪名单之中。为了救下心爱的女孩，山姆迫切想要再次穿越回去。第二天，广播里播报着最近的天气。 What we call a super derecho. It's highly destructive, but luckily it's extremely rare. The last super derecho was around 100 years ago. 然而，由于全球变暖，风暴之间的间隔也在逐渐缩短。下一场很有可能会在15年后。因为知道风暴会持续1周，山姆每天开始焦急地等待着。终于3天后，屋外再次响起雷科警报，他急忙来到地下室，伴随强烈的风鸣，他再次穿越。奇怪的是，他这次没有回到100年前，而是穿越到了下次风暴的15年后。墙上的海报是2034年的艾琳，这个时空的他如愿成了一名歌唱家。看来他是被山姆成功带回了2019年。如今的他过上了自己憧憬的生活。透过窗户，山姆看到艾琳正在哄儿子睡觉，只是他并没有陪在艾琳身边。
山姆知道把艾琳带回现代是他的使命。他在下楼梯时不小心踩到地上的玩具。Mommy, someone there? 山姆再次来到地下室，这次他成功穿越到了1919年。此时地下室已经开始被洪水淹没。山姆来到艾琳的未婚夫家，找到了同样思念他的艾琳，两人飞奔着返回地下室。艾琳看着眼前的洪水，有些害怕。山姆安慰她会没事的。这时地下室的房梁突然坍塌，巨大的木头将山姆的腿死死卡住。不管两人怎么尝试都无济于事。山姆突然恍然大悟，怪不得他在15年后没有看到自己，看来是只有艾琳成功穿越了回去。No, without you. Listen. 山姆把在未来看到的一切告诉了艾琳。 You're singing to him. You're gonna make it. We have a son. 山姆说这一切看来早已是命中注定。艾琳还想尝试移动木头，结果一不小心掉了下去。山姆拉住她的手和她告别。 I love you. We need to let go now. 洪水带着艾琳回到了2019年。当她打开门，发现周围是如此陌生。哥哥看到她，开始相信山姆的话。看来弟弟口中穿越的事是真的。他们随后一起来到地下室。艾琳在曾经藏唱片的暗盒里发现了2封山姆写给他们的信。原来身处1919年的山姆并没有死，他被人从地下室救了出去。为了能够穿越回去见到艾琳，山姆等了1年又1年，可雷科风暴始终没有出现。最终，山姆只好接受留在过去的事实。或许就像艾琳属于未来一样，山姆可能就是属于过去的。他在这个时空过着安静充实的生活。为了让100年后的自己触发穿越的机关，山姆把艾琳的照片和酒吧的火柴放进饼干盒里，然后藏在了壁炉旁边的暗盒，静静等待未来的山姆来发现他。山姆让艾琳忘记他，开始新的生活。 I know because, like I look for you, you look for me. But it's time for you to stop looking. Your life is waiting. Go out there and get it. All my love, Sam. 在给哥哥的信中，山姆放了一张1919年球星的签名卡。如今这张卡片已经价值100万。他希望哥哥能够过上更好的生活。转眼15年过去了，雷科风暴再次出现。此时的艾琳正在房间哄儿子睡觉，突然屋外传来下楼梯的声音。艾琳知道是山姆来了，她走出来却早已不见山姆的身影。思念的泪水夺眶而出，布满她的脸颊。生命中的每一次相遇都是命中注定的缘分。人生就像一场奇妙的旅程，每一次相遇就是旅程中的一个站点。让我们珍惜生命中美好的相遇，感谢曾经出现在我们人生旅途中那些重要的人。